国军春节加强准备操演起鼓了，由天下第一旅陆军的五四历史，模拟解放军攻击新竹空军基地，是以阿帕奇直升机、乌鹰直升机和鹰号战车分别驾车来进行地空联合作战，加强实战的训练。我军部队实施反制。 模拟强军无人机飞去新竹湖口空军基地，对空中收集机密资讯。国军也各造的无人机干扰侵犯遮蔽敌机降落，扰乱敌军作战计划。面对强军攻击，快速占领新竹重要目标，陆军五四二旅接到命令，派联兵营执行支援作战。侦搜距离最远可达30公里。 国造的摩羯无人机正做部队伫天顶的目睭，透过战场侦察，掌握强军动态，传回上新的敌情。目标区实施俯冲攻击。陆军航特部的阿帕克直升机先出动，用开大火力压制掩护主力部队。现在，两架乌鹰直升机载满敌战人员为空中降落，展现坚强战力，快速攻击去敌军目标区。 同一时阵，地面部队两大主力 CM-11拥护战车分别驾车甲强军相战，国军也透过拥护战车请演出来掩护分别驾车行动。刷落来分别驾车内，国军落车掩护敌战人员进入徛家超吹，演练限制空间战斗，展现车顶战训的成果。强军部队大部分拢已经互拍败，阿帕克直升机冲入来，甲拥护战车分别驾车同齐攻击，展现陆军联合作战能力。 面对强军侵扰，台海局势紧张，国军过年正常备战，有未少少年新战力投入国军，其中就有女性的炮兵，互操演增加保强的焦点。用运动时间，然后去让自己重训那些就是运动，然后让自己体能变更好，这样就对那些航弹那些都有帮助。是借由营部的陆航官实施路面的通联。 所以是由他引导空军部队，我们的陆航部队与我们的地面部队实施火力的协同。国军春节加强战备操演第一天，由陆军542旅又称天下第一旅大头阵，联兵营可说是精锐尽出，派出了陆军的兵力以及说空中的部队进行协同作战，同时也向国人展现保家卫国的决心。以上是公视记者黄子杰、谢振林在新竹的采访报道。